我对苍天许愿，愿我手中之伞。剑乃万兵之王，而持剑的我，在弱肉强食的世界里，拳都硬得上。本小姐的火炮可没长眼睛，识相的赶紧闪电去。我对苍天许愿，愿我手中之伞能护你一生平安。不曾想，常年飘雪的不周山，景色竟如此别致。方才那蟠桃，可还合你胃口？瞧瞧瞧，我这一只细皮嫩肉的人类，蚩尤即将侦破枷锁。这可如何是好？就要降临，谁才能拯救这个世界？如果蚩尤打破封印卷土重来，这世界就完蛋了。在你骨骼精致的份上，我就勉强带你一起去拯救世界吧。看见陨石逃走的方向了吗？那里的尽头便是幽冥禁地。幽冥之气的逃走让蚩尤失去心智，成为一个不折不扣的怪物。老实说，你长得可比那个叫姜子牙的老家伙好看。山海经不是神话，它记录的是另一个版本的现实。老实说，你长得可比那个叫姜子牙的老家伙好看。
竟不是神话，它记录的是另一个版本的现实。幽冥之气的荼毒，让蚩尤失去心智，成为一个不折不扣的怪物。蚩尤已经被皇帝封印了，他是怎么醒来的？蚩尤已经被皇帝封印了，他是怎么醒来的？看在你骨骼惊奇的份上，我就勉强带你一起去拯救世界吧。我就勉强带你一起去拯救世界吧。禁地的通门出现了裂缝，人间真气的渗入，刻出赤裸。区区凡人，却来操心同门之事，甚是可笑。这些商人太傲慢了，他们不去封印蚩尤，我们自己去。
幽冥之气的荼毒，让蚩尤失去心智，成为一个不折不扣的怪物。不管你是否愿意，你与蚩尤之间注定会有一场血战。幽冥之气的荼毒，让蚩尤失去心智。幽冥之气的荼毒，让蚩尤失去心智，成为一个不折不扣的怪物。不管你是否愿意，你与蚩尤之间注定会有一场血战。